不是吊瓶打不起，而是消炎药啊更有性价比。哎呀，俺的亲娘哎，这嗓子没法要了啊！2块钱的。亲爱的家人们，俺是你胖胖，一个90后的农村光棍。刚才花了不到3块钱，全款拿下了这些菜。今天啊，吃个大锅菜。好家伙，这是哪来的？这是简简单单改一下刀，白菜豆腐和粉条。哎，葱姜，糊涂一会儿，搁上豆腐，搁上粉条，糊涂5分钟。呵，太好了，家人们，今天呢又想开了。这个香菜啊，提前泡醋里啊，它那个味儿就是好。一碗素熬撒胡菜，先来了一口汤。哎呀，酸溜的真好啊！不是毛子喝不起，而是牛子更有性价比。哎呀，今天是真废了。我说这头几天怎么就不得劲儿啊？头几天觉着胸口啊憋气、胸闷、头晕，哎呦，真有去年的那种感觉啊！哎呦，今天身上啊一点劲儿没有。真好，家人们，一吃一个不吱声。这一口啊没治了。自打去年啊夏天的时候放在村里，出不了村，就长记性了。当时啊消炎药啊买不到，后来啊就老准备点消炎药。今天早晨把这个阿奇霉素啊吃上了，还有西比灵、甲钴胺、环丙沙星、硒沙坦羟鲁噻嗪，还有感康。这些药啊，怎么说也是花钱买的。老话说得好啊，吃了不疼，丢了疼。吃了不浪费，吃肚里了好。哎呀，一不得劲儿啊！哎，来了这么一碗素菜，多倒上点醋，吃完了下顺呐，吃的这个肚子里边得劲儿。专家呀说得好，大病自我了断，小病啊自己诊断。今年在外边流浪的时候，有一次也是不得劲儿，上诊所了，拿电棒子给我照了照嗓子眼儿，
输液吧，我问你多少钱呀？当时好像是167呀，168呀。我心里一哆嗦，没输。就好像咱去买东西去了，问完价不要。当时啊，我老给人家赔不是，我说是真输不起了，人家肯定还笑话我呢。最后啊，拿了个阿奇霉素，没想到当天吃上，第二天早晨嗓子好了80%了，也是赶巧了，正好吃阿奇霉素啊，可能吃对症了。和去年冬天症状真是一样。咱先从下往上说吧啊，腿软，胃里不舒服，胸闷，嗓子眼气短，嘴巴上火，鼻子不透气儿，眼睛干涩，脑门发晕。哎呀，对我这底层小爬爬来说呀，家人们，唠个实在嗑啊，钱啊真的比命重要啊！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啊。喝点汤啊，菜汤啊，强多了。早上啊，咳的一就地呀，家人们，一团一团又一团。早上又难受又不敢使劲咳，一咳好像自个儿那下水都要咳出来了。应该是没大事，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。人呐，顺其自然，有二爷保佑，没事的。我以为那个昨天吃那鸡架子吃咸的呢，今天醒来以后啊，不是那个事。哎呀妈，也真饿了，这腿软的下不来床了都。真好吃。肉虽然好吃，可惜咱这体儿啊降不住啊。想念你的好，想念你的味道，想念你白色。咋回事呢？这2年老闹这毛病，一来事儿啊，就是那些症状，一来呀、就得40天，邪了门的。哎呀，还行，家人们，37度7啊，正常哈，挺好。一个人生病了，也挺字儿。